大家问千万二，大家要和大家做伙来捌一日。咱不时日落看到人咧卖玉兰花，有人讲咱台湾日落卖玉兰花历史算算已经有60档一架子。敢咱台湾是安尼咧卖玉兰花，这嘛是绿色家庭一款转食的方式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，咱同齐来看到，这就是兰花兰，塔勒安兰第5条。咱知讲兰是一款草本的花材，兰科品种济款，五花杂色，花型优雅，是咱常在看到欣赏的花材。咱讲兰花。另外，咱知讲宜兰的旧地名就是甲马兰，这里还有另外一个音读做莲，像咱讲花莲豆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这两个词。头一个就是玉兰花，有人讲是木兰花、白兰花，是一款木本的树材所开的花，是白色，足香。较早咱台湾有的妇女惯势甲花编伫咧腮，一方面是装它，一方面嘛会当增加花香。另外，还有一款花啊会卖互塞车的人。第二个词读做荷兰水，也就是咱咧讲的汽水。有一款的讲法是古早头一只载汽水到中国的船是荷兰籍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合做伙。譬如讲，咱台湾种玉兰花的面积差不多有50外甲，上主要产地拢是咧屏东县，种的面积超过70%，当年4月到7月大出。种花人一般拢是伫尾仔嘛采收，送到各地卖人，互咱会当哪闻到花香，哪啉荷兰水，心情自然就轻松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读做兰，另外还有一个音读做莲，提供予观众朋友来参考。